我重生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和我的垂耳兔姐姐换嫁。上一世，性格软糯的姐姐被献祭给了花心的孔雀王，孔雀王的后宫争斗极其激烈，姐姐受尽了那群鸟类兽人的刁难排挤，生生被孔雀王的后妃们啄吐了一身软毛，凄惨死去。而我作为一只脾气暴躁的蜜花，嫁给了领地在极寒冰原的瞎眼王王。我们俩针尖对麦芒，因为我不服管教，天天在雪地里跟他干架，最后因体力不支硬生生冻死在冰原上。再睁眼，我回到了和姐姐一同出嫁的那天。我二话不说，一脚踹碎了姐姐洞穴的石门，一把扯下她头上的节律花环。孔雀部落水太深，那些鸟人最爱抱团雌竞。你这软绵绵的性子，嫁过去就是被拔毛的命。极寒冰原的瞎眼狼王虽然凶悍，但他领地里就他一只兽，后院干净得很。他毛厚尾巴大，你冷了就往他肚皮底下钻。他眼睛瞎了，看不见你害怕的样子。只要你顺着他的毛捋，说不定能过上安稳日子。我是出生后被遗弃到垂耳兔部落的，贵家收养了我。我从小就争强好斗，精力极强，部落其他人都厌烦我，只有姐姐从不嫌弃我。这一世，我绝不会让姐姐再重蹈覆辙，被那群鸟人拔掉兔毛做围脖。至于孔雀部落那群只会叽叽喳喳的绿茶鸟人，我平头哥可不是娇滴滴的食草动物。等我嫁过去，有的是力气和手段给他们松松骨头。姐姐脸色发白，眼泪汪汪的看着我。可是，要是被使者发现怎么办？孔雀王会杀了你的。祭司的骨架上只说魏家献女，又没点明是你还是我。外人只知道魏家嫁2个女儿，谁知道里头换了人？如果不换，我现在就把送亲使者咬死！姐姐含着泪点了头，和我交换了兽皮嫁衣。于是我坐上了前往孔雀部落的藤轿。孔雀谷远在南方密林，即便我嫁过去，也没人认得我究竟是魏家的哪位雌性。接亲队伍行了小半个月，终于抵达了孔雀谷。在神树下举行节履仪式时，我透过兽骨面具的缝隙看到了孔玄。他身姿挺拔，穿着极其骚包的五彩羽衣，侧脸线条虽然俊美，但透着股高高在上、生人勿近的傲慢。视线再往旁边一扫，果然在关里的兽人边缘瞧见了一抹纯白的身影。恐怕这就是上一辈子害惨了姐姐的罪魁祸首——白天鹅兽人白莲儿。我和孔玄拜过兽神后，被迎进了最高处的树屋新房。孔玄刚冷着脸走进来，门外就传来一只黄鹂鸟侍女急促惊慌的叫声。不好了，莲儿主子心口的旧伤又犯了，疼得晕，快去看看吧。他眉宇间掠过一丝担忧，转身便要离开。瞧瞧，果然不是个省油的灯。我才刚进门，这只白天鹅就按捺不住要宣示主权了。但我平头哥可不是谁都能欺负的主。你给我站住！你那小情人早不晕晚不晕，偏敢在你我结履的时候晕，这种争宠的宝戏我见得多了。你不知道，他确实身体不舒服。我管他舒不舒服。就算他真晕，部落里没巫医吗？非要你过去？你今夜要是敢踏出这树屋半步，我就把你尾巴上的毛全拔了，然后休了你。他大概从未想过，八抬大轿抬进来的不是预想中温顺胆小的垂耳兔。白莲儿晕了就去请巫医，你们孔玄又不会治病，怎么？他过去能让他下蛋吗？滚！黄鹂鸟吓得羽毛一抖，连滚带爬的跑了。树屋内陷入了死寂，孔玄深深看了我一眼，终究是收起了他那骄傲的尾羽，坐回了榻边。这一夜相安无事。第二天一早，我正啃着大块的烤瘦肉，白莲儿来给我净晨露水了。她穿着一身轻纱雨衣，微施粉黛，眼圈还带着点红。给姐姐请安，敬姐姐沉水。我瞧着她那身刺眼的花花绿绿，心里冷笑。新后入门头3日，所有雌性都不允许穿花花绿绿的裙子，以免冲撞新娘。我伸手去接食碗，指尖刚碰到碗壁，白莲儿手腕一颤，整碗滚烫的开水瞬间泼在了我的兽皮裙摆上。我烫的皮毛都卷曲了起来。姐姐恕罪，莲儿不是有意的，是昨夜心绞痛发作，至今手软无力。侍女心照不宣地低下了头，看来他们也在等着我这新进门的王后会怎么处理这只娇贵的天鹅。我弹了弹兽皮上的水珠，你这手大清早就抖成这样，怕是病得不轻。不过就是口热水，我怎么会怪你呢？说着，我直接抄起手边那个刚从火堆上拿下来装满滚水的大石锅，手腕一翻，对准白莲的脸，连水带锅底的黑灰，将整锅沸水全泼了上去。
它直接露出了半兽形态，扑腾着翅膀跳到了一边。原本洁白无瑕的羽毛被烫得卷曲脱落，沾满了黑灰。我像一只掉进泥坑的落汤鸡，哪里还有半点虚弱之态？我把那口大石锅砰的一声砸在桌子上，无辜的对白莲眨眨眼。真不好意思啊，我这蜜獾爪子太粗糙，也手滑了。你不会介意吧？孔玄闻讯赶来时，白莲儿正浑身湿透、满脸黑灰的坐在一边哭天抢地，而我正慢条斯理的撕着烤肉。把这只脏鸟领回去。他眼神很复杂，像是不认识我似的。但一想到我新婚之夜徒手干碎石桌，还是内心说服自己接受这一切。听说白莲回去就病倒了，咳得惊天动地，连羽毛都掉了好几把。孔玄要去看他，我没拦着，反而打扮美丽，带着一串兽骨项链，跟着他一起去了。白莲的树巢里药味很浓，他躲在兽皮被子后边，露出一双红红的眼睛。哇！可看我时，那眼神恨不得扑上来啄瞎我的眼。我大步走过去，一屁股坐在床边。妹妹，怎么病成这样了？快好好躺着。你这鸟身子骨这么弱，往后可千万少出来走动吹风。部落里的事情有我这王后呢。你一概不用操心，就在这窝里孵蛋吧。我手下的力气却大得几乎捏碎他的骨头。王后说的对，莲儿，这几日你得好好休息。白莲儿藏在被子下的翅膀估计快断了，脸上还得挤出感激扭曲的笑。多谢王后。白莲儿在树巢里安生了几天，没过多久，部落里迎来了最盛大的春日百兽祭。也不知哪里来的传言，竟说我这新王后是个粗鄙不堪的野兽。王后，他们竟说你连最基础的兽神放歌都不会唱。我知道这定是白莲儿在床上闲得蛋疼造的谣。孔雀部落崇尚风雅，白莲儿私下肯定打听过，魏家的垂耳兔是远近闻名的灵巧雌性，精通音律。而我嫁过来后，每天除了吃肉就是举石头锻炼肌肉。他恐怕是想借此机会让我在众兽面前丢脸。他猜的没错，我确实不会唱那些哼哼唧唧的调子，但那都是上一世的事了。我上辈子跟瞎眼狼王打架打累了，唯一能让我静下心来的，就是翻看前代大巫留在冰洞里的古老骨甲残卷。所有兽族部落的赞歌，我现在都熟记于心。百兽祭那日，神树下热闹非凡，白莲儿打扮端庄隆重，缓缓走向人群，扮相清雅。这是一首古老的神木椅，也是传承我们天鹅族的古老赞歌。兽人们都夸着歌声意境清冷，孤高甚妙。早就听闻魏家姐姐是部落里有名的灵慧雌性，妹妹一直仰慕。可近来又听下人们嚼舌，说姐姐似乎连基础的赞歌都不会唱。姐姐这灵慧之名，该不会是误传吧？不少目光投向我，带着探究的兴奋。这种雌性间借着才名互相贬低的把戏，在孔雀部落并不少见。妹妹说的对，我确实不会唱你们那些软绵绵的调子。不过，我虽然不会唱，但总比某些偷别人祖宗的歌来充自己门面的人强些。天鹅妹，你刚才唱的这神木椅，真是你们天鹅一族传承的吗？王后这是什么话？此刻自然是我族先辈所作，你莫要血口喷人。这首赞歌明明是北方古猿部落的大巫所作，全歌应有上下两序，你只唱了上序，可知道下序是什么？全场鸦雀无声，所有兽人都屏息看着我们。白莲儿嘴唇颤抖，说不出话。我态度从容。狂风吹不折，烈火焚更坚，扎根九幽下，傲虎撑苍天。白莲儿，你既然自称是传承者，怎么连自己歌的下半截都忘了？还是说你根本只知道这偷来的4句？祭典上顿时一片哗然，众兽看向白莲的目光从欣赏变成了鄙夷，那些窃窃私语像针一样扎过去。看来这白莲的天鹅族才女身份才是假的。白莲脸白如纸。你凭什么说我是偷的？有证据吗？你一个粗鄙的野兽，证据呢？猛地扯下身上的披风，在一片惊呼声中，直接画出了半兽形态，强壮的利爪。在我们蜜獾的字典里，拳头就是证据。我双腿猛地发力，如同一道黑色的闪电冲上祭台，在白莲惊恐的尖叫声中，一把掐住她的脖子，将她按倒在地。你不是喜欢装清高吗？你不是喜欢雌竞吗？今天老娘就让你知道，在绝对武力面前，绿茶是个什么下场！
孔玄坐在王座上，看着满天乱飞的天鹅毛，惊得连手里的果子都掉在了地上。他看着台上那个一边拔毛一边狂笑的凶悍雌性，突然觉得自己引以为傲的孔雀尾羽好像也有点凉飕飕的。白莲儿那身引以为傲的羽毛被我拔得七零八落，活像一只淋了雨的秃尾巴鹌鹑。我一脚将它从祭台上踹了下去，一声闷响，世界安静了，所有鸟类的视线都粘在我身上。那些平日里叽叽喳喳的嘴巴，此刻都闭得死紧。孔雀王孔玄那张精心修饰过的脸，颜色变了又变，最后定格在一种铁青。他引以为傲的王权，他奉为圭臬的审美，在这一刻被我踩在脚下，碾得粉碎。猪皮恶毒！你这种东西根本不配为后！来人，把他给我拖下去，关进藤万地牢！那是一种混杂着性激素和精神力的威压，对大部分兽人来说，足以让他们腿软跪地。可惜对我没用。我是谁？我是蜜獾。我们这个种族头铁命硬，天生免疫一切毒素和威压。这玩意儿对我来说，跟春风拂面没太大区别，甚至还有点想打哈欠。我无视了他那套花里胡哨的开屏威吓，顶着那点可笑的压力，一步一步朝他走了过去。他大概没见过不怕他威压的雌性，愣住了，连后退都忘了。我走到他面前，没跟他废话，反手一巴掌，不是抽在他脸上，而是拍在他那张镶满各色宝石、金光闪闪的王座扶手上。坚硬的铁木混着昂贵的宝石，碎成了一地渣。孔玄的眼珠子差点瞪出来，我一把揪住他绣着金线的华丽衣领，把他从没他的半边王座上拎了起来。他那双养尊处优的脚离了地，在半空中徒劳地蹬了2下。想关我？我凑近他，让他能清晰地看见我瞳孔里的冷意。你最好先掂量掂量自己的骨头有没有这张椅子硬。屁都不敢放一个。我松开手，他扑通一声跌坐在王座的废墟里，颜面扫地。我一脚踩上碎裂的王座，居高临下地环视着台下那些瑟瑟发抖的鸟类雌性。它们刚刚还是一群优雅美丽的孔雀、黄莺、百灵。都给我听好了，从今天起，孔雀谷换个新规矩。第一，不许仗着自己有几根漂亮毛就到处显摆，搞什么比美，美不美我说了算。第二，不许有事没事就装病掉眼泪博取同情，有病就治，再敢在我面前演戏，我就帮你把病根除了，物理意义上的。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点，不许搞雌竞，谁再敢跑到我面前唧唧歪歪挑拨离间。我顿了顿，抬脚踢飞一块碎掉的宝石，那宝石在空中划过一道弧线，他就是你们的下场。整个孔雀谷的后宫鸦雀无声，属于平头哥的武力镇压时代正式来临。当晚我在孔雀谷杀疯了，心里却始终有个地方是软的。我那个傻姐姐，她那么软，那么胆小，替我嫁去了传说中吃人不吐骨头的极寒冰原，嫁给那个瞎了眼的狼王。不行，我得亲眼看看她怎么样了。我径直走向祭司殿，雕着繁复花纹的大门被我一脚踹开。王后殿下，您这是？借你水镜一用。不可！通灵水镜耗费巨大，非部落大事不可动用。我直接把他扒拉到一边，走到殿中央那片平静如镜的水池前。我记得来之前看过资料，这玩意儿只要注入足够强大的力量就能启动。我伸出手按在水池边缘，水面开始剧烈波动。很快，一幅画面浮现出来，那是一个幽暗的冰洞，但洞内铺满了厚厚的柔软的兽皮，火光跳跃，将整个洞穴映得暖洋洋的，没有我想象中的血腥和厮杀。我的姐姐那只小小的垂耳兔正被一圈巨大且毛茸茸的银灰色尾巴裹着，只露出一个小小的脑袋。那条尾巴的主人极寒狼王正趴在他身边，他闭着眼，一道狰狞的伤疤从眼角划过，破坏了整张脸的俊美，却平添了几分凶悍。可他的动作却小心翼翼到了极点，他用鼻尖轻轻地试探地蹭了蹭姐姐的脸颊，而我的傻姐姐非但没有害怕，反而伸出她那只毛茸茸的兔爪，温柔地轻轻地抚摸着狼王眼角那道骇人的伤疤。那一刻，我心里那块最硬的石头终于落了地。很好，姐姐过得很好，那我也就可以彻底放开手脚，在这孔雀谷里大干一场了。第二天，麻烦就找上门了。几个猛禽系的雌性兽人仗着自己有翅膀，悬停在我的院子门口，堵住了去路。为首的是个阴族雌性，长得娇娇俏俏，眼神却带着一股子猛禽特有的傲慢。听说他哥哥是部落的第一勇士，英猛。哟，这不是我们新来的王后吗？
怎么不出来走走？我忘了你没有翅膀，只能像那些低贱的走兽一样在泥地里打滚儿。他身后的几个雌性也跟着咯咯直笑，空对地的嘲讽。他们大概觉得我拿他们没办法，我连一个眼神都懒得给他们，转身走回院子里，院角放着一个给我捣草药用的石臼，整块黑岩打造的，少说也有几百斤重。起！沉重的石就被我举过了头顶。怎么，拿我们没办法，气得要砸东西了？真是粗鄙！手臂肌肉奔张，腰腹发力，身体旋转，一个标准的铅球投掷动作。几百斤的石就带着破空之声，像一颗黑色的炮弹，直奔半空中的鹰羽而去。石臼精准命中目标，鹰羽像一只被弹弓打下来的麻雀，惨叫着从高空坠落，一头栽进泥地里，摔了个狗啃泥。剩下的几个猛禽雌性吓得魂飞魄散，尖叫着四散奔逃。没过多久，一个更加高大魁梧的身影带着狂风冲了过来，是鹰猛部落的第一勇士。你伤了我妹妹，我要向你发起生死决斗！鹰猛，别冲动，王后她不是故意的。一旁的孔玄不知何时也赶到了，借刀杀人。他以为他找到了能除掉我这颗煞星的刀。我扭了扭脖子，好啊，不过光决生死多没意思，加个赌注吧。我输了，命给你；你输了，以后就给我当专属的飞行坐骑。我叫你往东，你不能往西。好，一言为定。搞定了他。我转过头看向一旁看戏的孔玄，看什么看？等我收拾完这只大鸟，下一个就轮到你这朵娇滴滴的花骨朵。决斗场上，所有兽人都来了。鹰猛化作了巨大的黑鹰本体，一展足有几十丈，遮天蔽日，直取我的面门。所有人都以为我会躲，我没躲，我就站在原地，静静地看着那对利爪在我的瞳孔中越放越大。我精准地抓住了他的一只鹰爪，顺着他俯冲的巨大力道，身体猛地一旋，一个干脆利落的过肩摔，几十丈大的黑鹰被我狠狠砸进了地板。地面被砸出一个巨大的深坑，我没给任何人反应的时间，纵身一跃，跳进了坑里。鹰猛被摔得七荤八素，还没爬起来，我的拳头就已经到了。我骑在他身上，左右开弓，拳拳到肉，专往他那张鹰脸上招呼。别打了，别打了，别打了！我认输，我给你当坐骑。别打脸！坑里，部落的第一勇士，那只巨大的黑鹰，鼻青脸肿，羽毛乱飞。我一脚踩在鹰猛的背上。巨大的黑鹰身躯一震，发出一声屈辱的悲鸣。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了。鹰猛那颗高傲的勇士之心都被我一拳一拳砸得粉碎。他现在看我的眼神，比看他亲爹还亲，充满了如沐之情。孔雀部落最强的空中武力就这么成了我的专属坐骑。周围的兽人鸦雀无声，孔玄也走了过来。他那张总是挂着假笑的脸，此刻表情有些扭曲。他想说什么，张了张嘴，却一个字都吐不出来。他看着我站在巨鹰的背上，让他呼吸都有些不稳。我能看到他眼底深处那点可怜的傲慢正在一寸寸崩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他自己都未曾察觉的恐惧，以及一丝病态的臣服。离我远点儿！你身上的脂粉味熏到我了。这家伙怕不是有什么毛病？我懒得理他，在暗处两道怨毒的视线正死死地盯着我。姐姐，他太强了，我们根本打不过他。打不过就用毒，用孔雀部落的尸骨蛇毒，巨兽沾上都会化成烂肉。我不信他一个蜜皇能扛得住。我没空搭理这群手下败将的窃窃私语，让鹰猛载着我。我开始巡视我的新领地孔雀谷，不看不知道，一看血压高。这地方风景确实不错，山清水秀，鸟语花香。但这孔雀谷所谓的城墙是用五颜六色的花藤编织的，上面还点缀着发光的漂亮珠子，风一吹，摇摇晃晃，我一爪子就能给它掏个大洞。还有所谓的武器库，里面堆满了打磨得光滑圆润的鹅卵石，拿来砸鸟蛋都嫌软，羽鸡和兽巢怎么办？以前都是向强大的狮族、虎族部落进购美女和珍宝换取庇护。我气得差点当场心肌梗塞。脑子里除了开屏比美还有什么？简直是一群待宰的肥鸡！我当即下令，所有人无论雌雄，停下梳毛比美的无用活动，全部给我下地干活！不行啊，这种粗活会弄脏我漂亮的羽毛，还会磨损我精致的爪子的。
全场再次死寂，孔雀谷从此变了天，以往靡靡的歌舞声变成了热火朝天的劳动号子。我找了根结实的树枝当我的监工鞭。那个谁，对，就是你，让你搬石头，你搁那照镜子呢。还有你，哭什么哭？爪子磨秃了还能再长，命没了可就真没了。嘤，再嘤一个试试，信不信我把你屁股上的毛全拔了？整个孔雀谷成了一个大型劳动改造现场，鸟人们每天累得跟死狗一样，晚上回到树屋倒头就睡，连开瓶求偶的力气都没有了。就在部落建设搞得如火如荼的时候，侍女端来了一只烤得金黄流油的巨兽腿，上面撒满了香料，其中一种香料味道特别冲。我抬眼正好看见白莲的身影在树屋外的阴影里一闪而过，那双眼睛里充满了恶毒的期待。是骨蛇毒，我咧了咧嘴。对于我们蜜獾来说，蛇毒这种东西跟辣椒面、孜然粉唯一的区别，可能就是有点上头。在白莲紧张又兴奋的注视下，我抓起那只比我还大的兽腿，大口大口地啃了起来。味道不错。今天的调料放得够足，就是有点拉嗓子。吃完一整只毒兽腿，我满意的打了个饱嗝。扑通一声，直挺挺地倒在了兽皮榻上。果然，树屋的门被猛地撞开。王，你看，这个雌性行为粗鄙，如今更是惹怒了兽神，降下神谴。再让他待在部落里，我们整个孔雀部落都会被诅咒的。王，下令吧，把他扔进万蛇窟，只有这样才能平息兽神的怒火。一群鸟人也跟着跪下附和。孔玄看着躺在榻上一动不动的我，神色挣扎。他走到我身边，伸出手，似乎想探探我的鼻息。他的指尖冰凉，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颤抖。最终，在白莲的不断撺掇和周围族人的压力下，他眼中的挣扎化为了一抹狠厉。来人，把他拖出去！就在两个侍卫准备上前拖我的时候，一个响亮的饱嗝在寂静的树屋里显得格外突兀。我慢悠悠地坐了起来，伸了个懒腰，骨节发出一连串噼里啪啦的脆响。全场所有鸟，包括孔玄，脸上的表情都凝固了。我无视他们镜子一样的表情，一把捏住离我最近的白莲的下巴。这烤肉的调料不错，就是有点上头。还有吗？我从他怀里搜出剩下的一整包尸骨蛇毒，看都没看，一股脑全倒进了他那张惊恐到失声的嘴里。没有的话，这些就还给你吧。白莲那张漂亮的脸蛋在我手里扭曲成了一团抹布。是骨蛇毒，这玩意儿起效快得很。他跪倒在地，身体剧烈抽搐，漂亮的五彩羽衣在毒素的侵蚀下片片剥落，露出了底下光秃秃的皮肤和一身狼狈的白色绒毛。转眼间，一个风情万种的美人就在众人面前现了原形，变成了一只满地打滚的秃毛鸡。哦不，是秃毛天鹅。我一脚踩在它那只还在扑腾的翅膀上。那些被你害死的雌性得到过解药吗？比我没的我都下药，情敌都被我摔死了，就连上任王后也是我毒死的。周围的鸟人们听得一片哗然，看向他的眼神从同情变成了憎恶。够了！就算他有罪，也该由部落长老审判。你这样手段，未免太过残忍。你……他梗着脖子，努力维持着自己身为王的尊严。下一秒，我把他按在树上，凑到他耳边，用只有我们两人能听到的声音说：“你的王位就是这么来的吧？”孔玄的身体僵住了，我冷笑一声，松开手。从今天起，孔雀谷没有王，只有我这个女王。不服的，现在就可以上来挨揍。那些刚才还跪在地上想为白莲求情的长老们，现在一个个把脑袋埋得比鹌鹑还低，生怕我点他们的名。我满意的环视一圈，目光落回孔玄身上。有意思的事情发生了，这个被我按在树上摩擦的孔雀王，他看着我，那双漂亮的桃花眼里竟然闪烁着一种战栗又兴奋的光。被揍还挺爽，这慕强心理真扭曲。把这秃毛鸡扔去溪边泥沼，泥砖挖不够别给饭。毒无药可解，半身不遂，比死难受多了。解决了内患，我们撬开了孔玄的私人宝库。孔玄跟在我身后，那是我的，现在是我的了。我把里面那些亮晶晶、中看不中用的发光宝石、彩色石头一股脑全扔了出去，然后在角落里翻出了几大袋被孔雀族嫌弃的粗盐，还有几株被当成杂草的稀有药草。跟着我，有肉吃。简单的6个字，比任何华丽的许诺都管用。夜晚，我回到树屋，孔玄居然已经主动把主位让了出来，自己缩在了一个小角落，
还给我铺好了兽皮。我没理他，在面前汇聚出一面水镜，镜中瞎眼的狼王浑身是血，拖着一头比他还大的血源巨鹿回到了山洞。他自己一口没吃，撕成小块，吹凉了才喂到垂耳兔姐姐嘴边。而姐姐她一边缝一边用刚找到的草药轻轻敷在狼王那双瞎掉的眼睛上。真矫情。就在我准备撤去水镜时，一声凄厉的鹰力划破了孔雀谷的宁静。我的专属重器从空中直直地坠落下来，在地上砸出一个大坑。我心中一紧，立刻冲了出去。主人，流浪兽潮，猎狗还有吸血蝙蝠，他们冲着我们来了。还有多远？不足30里。话音刚落，整个孔雀部落炸开了锅。猎狗群来了，我们死定了！我快飞到天上去！一群鸟人惊慌失措地扑到孔玄面前，孔玄也吓得脸色惨白，放弃领地，飞上高空逃命。这是他们孔雀一族遇到危险时的本能。至于那些还不会飞的幼崽和年老的兽人，自然是被抛弃的命运。我眼神一冷，想跑。我走到谷口，那里立着一块作为装饰的万金巨石。我深吸一口气，双臂肌肉奔张，硬生生将那块巨石举了起来。一声巨响，巨石被我狠狠砸下，死死堵住了唯一的谷口。我拔出腰间打磨锋利的骨刀，指向所有瑟瑟发抖的鸟人。好，我的字典里从来没有退缩这2个字。今天谁敢往后退半步，我就先拧断他的脖子。现在拿起你们的武器，给我守住山谷，杀一个猎狗，赏半扇肥肉。重赏与恐吓之下，这群养尊处优的鸟人终于被逼着拿起了简陋的武器。夜幕降临，黑色的潮水从地平线的尽头涌来。一群拔了毛的软脚虾还敢堵门，小的们给我冲！今晚我们吃烤鸟肉。然而他们刚一冲进谷口范围，最前排的猎狗就像下饺子一样，接二连三地消失在地面。是我前几天逼着他们挖出的深坑陷阱，底部插满了削尖的硬木，但对方的数量实在太多了，防线摇摇欲坠。孔玄他们已经吓得快要尿裤子了。在所有人惊恐的注视下，我从数米高的巨石上一跃而下，如一颗炮弹，孤身砸进了数以千计的兽潮之中。落地的瞬间，我画出了蜜花丸全体。猎狗的撕咬跟挠痒痒没什么区别。我无视了所有攻击，如同一台高效的绞肉机，一路横冲直撞，目标明确，那个还在后方叫嚣的猎狗首领。我冲到了他的面前，他甚至没来得及反应。我伸出利爪，抓住他的脑袋，猛地一拧一扯，温热的鲜血溅了我一身。整个战场瞬间死寂，晨曦撕开夜幕，第一缕光照亮的不是山谷的翠绿，而是一片猩红。我站在堆积如山的猎狗尸体上，脚下的温热还在丝丝缕缕地往上冒。残存的几只流浪兽早就被这地狱般的景象吓破了胆，连滚带爬地消失在地平线尽头，只留下一路的屎尿骚臭。山谷里死寂一片，所有的鸟人，包括孔玄，都用一种看神明，或者说看怪物的眼神看着我。那种眼神里，敌意和轻视早已荡然无存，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混杂着恐惧的、近乎狂热的崇拜。我从尸山上走下来，血水顺着我的皮毛往下淌，在地上印出一串脚印。孔玄直挺挺地跪下了，跪在了那片混着泥土的血泊里，双手高高举过头顶。我孔雀王孔玄愿奉魏铁头，不，魏女王，为我族永世之主，世世代代绝不背叛。我瞥了一眼那根漂亮的羽毛，当着所有人的面，用那根象征着孔雀王权的本命金羽踢了踢牙缝里卡着的一丝猎狗肉，羽毛被我随手掰断。行了，知道了，去把战场打扫干净，肉都收好，别浪费了。孔玄非但没有愤怒，然后立刻起身，大声吆喝着那些还愣着的鸟人开始干活。这一战彻底打出了我的名声。几天后，山谷外来了客人，这2个家伙以前可没少打孔雀谷的主意。此刻看着坐在巨石上晒太阳的我，腿肚子都在打颤。那个尊敬的女王陛下，我们是来表达敬意的。道雄首领更是直接，一点小意思，不成敬意。以后您有什么吩咐，哼一声就成。孔玄现在倒是很有眼色，立刻上前一步，清了清嗓子，端着一副女王代言人的架子，开始跟他们商讨签订附属条约的细节。打架的时候还挺有意思，现在这些反倒不如睡一觉来的实在。与此同时，遥远的北方冰原，风雪肆虐了一个冬天，终于迎来了第一场停歇。狼王缓缓睁开了眼睛，他好了，视线慢慢聚焦，落在了火堆旁，那里一个小小的身影蜷缩着，睡得正香。狼王眼底划过一丝谁也未曾察觉的笑意。姐姐猛地惊醒，像是感应到了什么，一睁眼就对上了那双恢复了神采的狼眸。她脑子嗡的一声，瞬间一片空白。完了，他看见了，他看见我的耳朵了，他知道我不是那只凶悍的蜜獾，而
儿是一只骗婚的兔子，它会吃了我的。豆大的眼泪瞬间从姐姐的眼眶里滚落，她吓得浑身发抖，连逃跑都忘了，只知道哭。下一秒，一个高大健壮的人形轮廓笼罩了她。狼王低头，用一种近乎虔诚的姿态，轻轻吻掉了她脸颊上的泪珠。傻兔子，从你第一天用你那软绵绵的爪子给我上药时，我就知道你不是什么平头哥。我不管你是谁，也不管你是怎么换来的，你治好了我的眼，暖了我的窝，这辈子就只能是我的狼后。风雪在洞外呼啸，洞内却温暖如春。姐姐终于破涕为笑，将脸深深埋进了他的怀里。孔雀谷内，庆功宴的篝火烧得正旺。就在所有兽人载歌载舞、大口吃肉的时候，一群不速之客从天而降。为首的是一只毛发花白的老狐狸，穿着一身神神叨叨的祭祀袍，手里拿着一根镶嵌着诡异骨头的法杖。他就是这片大陆所有部落都敬畏的兽神使者，主持换嫁献祭的就是他。大胆妖孽，竟敢私换献祭新娘，逆天改命，篡夺王权！吾乃兽神使者，今日便代表兽神降下神罚，将你这妖孽劈成焦炭，以儆效尤。一道电弧从古杖射出，直奔我而来。刚刚还沉浸在喜悦中的屌人们，一看到这传说中的神罚雷电，瞬间吓得屁滚尿流，纷纷跪地求饶。孔玄，还不快将这妖孽绑起来，献祭给兽神！否则我便降下瘟疫，让你们整个孔雀谷鸡犬不留。孔玄脸色煞白，嘴唇被他自己咬得鲜血淋漓。这一次他没有退。神使大人，女王陛下是我族的大恩人，我孔玄绝不允许任何人伤害她。没错，谁敢动女王，先从我们身上踏过去。我看着挡在我前面的这些小弟养了这么久，总算没白养。行了，都让开，别耽误我看戏。我迎着那老狐狸惊疑不定的目光，一步步朝他走了过去。妖孽，受死！我连躲都懒得躲，电弧打在我身上，只冒起了一阵黑烟，皮毛焦了一小块，有点痒，仅此而已。在全场那近乎凝固的目光中，我走到了他的面前。你想干什么？我一脚将他踹翻在地，踩住他的胸口。都给我听好了，在我的地盘，我平头哥就是规矩。去你的兽神！春暖花开的时候，一队浩浩荡荡的狼群出现在了孔雀谷外，为首的正是那只威风凛凛的狼王。姐妹重逢，没有抱头痛哭，只有相视一笑。她被她的狼王宠成了宝，而我正翘着二郎腿坐在孔雀羽毛铺成的王座上，脚边趴着给我捶腿的孔雀王孔玄。我姐看着我这副样子，笑得前仰后合，我也笑了。这一世，我和姐姐终于获得了幸福。